我是羊驼 PT 的 Cynthia， 今天呢将会为大家介绍一下 PT 写作部分的 Summary Written Test SWT。首先，第一部分的话，我们先做个概括介绍 Overview。OK， PT 这边的写作部分呢，只有两个题型。第二题型呢，就是 Summary Written Test， 就是我们一般一说讲的小作文，它有两到三道题。OK， 也是我今天讲的重心跟重点，对吧？它呢，这个题型啊，会对大家最终的 reading 成绩跟 writing 成绩分别贡献10分左右。写作第二个题型呢是大作文 write essay， 它有一到两个题型啊，就一到两道题，会对大家最终的 writing 部分贡献20分左右。那好，现在来讲讲我们今天讲的主题 summary written test。OK， 首先你们先看这个就是考试的界面啊，这是考试界面里边的话，它有一些标志性的要求。那比如说 one sentence，OK，ten minutes to finish this task， 对吧？其他是废话不用看了啊。然后让你们去阅读一篇文章，那可长可短，有短也有长的。阅完这篇文章之后呢，在这个答题框这个地方写一句话的总结。那下边呢，我会把它那些具体的要求、评分标准给你们一一的细讲。OK， 那这就是summary written test 的一个评分标准啊，有四项。OK， 首先第一个 content 是内容，与内容相关，采关键词，采关键点。你想要有2分的内容分拿全拿满的话，就有一个 good summary。OK，all relevant aspects mentioned， 提到的所有相关的方面。OK， 如果你只是一分的话，就是 a fair summary， 还行。OK， misses one or two aspects， 就到一到两个点，一到两个方面。OK， 就是一分的内容分啊，这是大部分学生应该要做到的一个要求。如果你是考65分，那必须给做到这个一分的要求哈，65分也好，50分好，都是的。如果你是考79分，尽可能去做到2分 ，a good summary， 而不是一个 a fair summary。OK， 尽可能去 cover 所有 relevant aspects。OK， 如果是0分，什么意思呢 ？omits or misrepresents the main aspects of the test， 那你丢掉了。对吧？忽视了，就是错误了，表示了这篇文章 A main aspect 就是0分。希望大家就是说这边的 content 不要拿0分哈。如果 content 0分，下边的2 form 3 grammar 4 vocabulary 都不会再判分了。所以这个分是基础，也就是说每一位考试的同学那都需要做到 content 拿1分。这是基础啊，1分或以上。好，第二评分标准是 form 格式，格式的满分呢就只有1分。什么才能拿到满分呢？第一啊 ，written in one single complete sentence， 写一个完整单独的句子。OK， 仅此一个句子啊，你只能出现一个句号。OK， 然后如果是0分的话是什么样呢？Not written in one single complete sentence， 就你不是写一句话。OK， or contains fewer than 5 or more than 75 words。 这边 PT 的电脑呢是很死板的，你只要写76个字，比它的那个要求标准75个字多了那么一个， OK， 不好意思，你的 form 还是0分的。 OK，或者是如果说你写的 summary 是 written in capital letters， 全部都是大写字母的话，那也没有分 ，form 这边没有分。OK， 记住了哈，简单来讲，把这边总结一下，一句话 ，OK， 一句话，而且5到75个字，好就可以了，就拿够1分，好吧？不要犯这个错误啊，不要犯错误啊。Form， 如果 form 你们也是0分的话，不好意思，下边的 grammar 跟 vocabulary 也不再判分了。OK，
就比如说，你前面的 content 拿了一分，但是在 form 这边你拿零分的话，下边 grammar vocabulary 都是零分，你刚刚就只得了一分，你整道题只有 content 得到的那一分就没有了。OK， 这基础啊。第三个评分标准是 grammar。Grammar 的话，满分两分。你看 ，correct grammatical structure， 只要正确即可，你不要出现错误就行了，好吧？出现错误的话，比如说 contains grammatical errors but with no hindrance to communication， 你出现了一些小错误，对吧？可以，那就扣一分了，对吧？但是如果你 has defective grammatical structure which could hinder communication， 很糟糕的语法结构，那你就零分了 ，OK， 也就是给大家简单的总结一下，语法这边你不错就不扣分，你错了那就扣，严重了那就零分，好吧？第四个是 vocabulary 这边的话啊，满分是两分，要求是 appropriate choice of words，OK，在整个 PT 部分当中呢，会考到 vocabulary 的话，比如说有 SST。有 summary written test 小作文，还有大作文 write essay 都有 vocabulary 的分数。里边的 vocabulary 那个要求呢，都是写着 appropriate choice of words。有时候就不是很理解这个 vocabulary appropriate choice of words 什么意思。我给大家简化一下哈，简化理解一下。第一个，大家用的词性不要用错。第二个要求啊，第一个词性啊，第二个要求是你们固定搭配，别用错。第三个就是你们不要自己去瞎编词 ，OK， 不要瞎编词，好吧？比如说，有同学喜欢啊、，the lecture is about grammar vocabulary，OK，、okay, 你说的 grammar vocabulary， 你觉得啊，这种意思好像说得过去，但如果你这样在英语里面写的话是不对的，不行的，你中间务必要加一个 and，the lecture is about grammar and vocabulary。你不能写 grammar vocabulary， 去编成一个名词词组啊。OK， 就希望你们不要去编词。你编的这个词呢，按照中文意思来理解啊 ，OK。但是英文里边没有这样的表达方式的话，你也属于 vocabulary 错误。OK， 好吧。然后一分的话就是 contains lexical errors but with no hindrance to communication， 有一些词汇性的错误。零分就是 has defective word choice which could hinder communication， 你的说的东西，你选的词，你表达那些词啊，有阻碍到 communication 了，所以就会零分。基本上这边也是理解为，你不要错就不会扣分。什么叫错误呢？就是我刚才讲了一二三三个点，那记住了啊。OK， 然后整一个 SWT 的话，就这四个评分标准 ：content 满分是两分 ，form 的满分是一分 ，grammar 满分是两分 ，vocabulary 满分是两分。所以整一道题来讲，它的基本分是七分一道题。OK， 这个题的评分标准呢，很容易跟听力里面的 summarize spoken test 会混淆。OK，summarize spoken test 呢，它会多了一个评分标准是 spelling， 而 summary written test 这边没有 spelling 这个评分项，大家注意一下啊。好，下面讲完评分标准之后，我们来说一下它的做题步骤。OK。Summary written test 的话，给大家建议 three steps. OK, the first step 速读文章。OK, 速读一下文章，判断文章类型。比如说，如果你有听过我上面那个阅读课讲的速读方法的话，你就会知道我们 PT 里边常见的两种文章类型。第一种是 exposition， 第二种是 argument. OK, 先判断文章类型。然后能够通过类型来分析文章的大体结构跟框架 ，OK， 抓准每段的中心句跟中心词，好吧，找到关键词后，好，把这些关键的点连词成句 ，OK， 或连句成句 ，OK， 把所有的小句并成一个句子。你可以用并列句的形式、从句的形式、插语的形式，服用符号，比如说分号或介词短语等等，都可以把这些词或句子、小句子都凑合在一块写成一个句子。OK， 最后一个步骤就是检查啊，检查这边请大家注意一下，字数
一句话是否是一句话，语法有没有问题，词汇有没有问题啊？这总共的一道题的做题时间也就10分钟，你需要在10分钟以内去完成这三个步骤。我建议大家时间分配是速读文章大体用3分钟左右，写的时候用5分钟，OK？然后检查用2分钟，你不要看小这个检查哈。比如说我们刚刚说的评分标准，OK？如果说是你没检查，可能你 form 你会丢分，字数超了，对吧？如果你没有检查，你语法又丢了分，你的没有检查可能 vocabulary 又丢了分，那丢分还是挺多的。OK，你要在这个时间范围内把你找到的关键点凑成一句话之后，务必留时间去检查。你的内容分呢，只有2分，内容分满分就2分，大部分的人都是只做到了1分，对不对？可能呢，那你比如说剩下1分钟了，老师我继续写，我还没写完那个关键点，还是去检查呢？我肯定是建议你们去检查，别那么傻。OK，把时间花在该花的地方上面去。这边检查很重要啊，如果你没有检查，那就扣了很多细节分，可能会哈。但如果说你要继续写，你写的话可能会拿2分满分的内容分，但还不一定，对吧？可能还是1分的内容分。但至于你下边的 form、grammar 跟 vocabulary 没有检查，就无法保证了。所以大家注意一下这个策略问题，不要方向搞错了，不要单纯去追求这个内容的完整度，而不顾检查。OK，好，这是做题的步骤啊。然后下面我们来试一试做一道题，好吧？大家呢去阅读一下这篇文章。如果说是听过我上一节课的同学，应该知道这篇文章我让你们阅读过的。如果没有阅读过这篇文章的同学，你现在按一下暂停按钮，OK，然后待会再回来听我说的，给自己2分钟的阅读时间，OK。好，我们现在来讲一下这篇文章啊，怎么去做一更好一篇 some SWT 呢？对吧？从我刚刚说的步骤开始，第一个速读文章，判断文章类型。读完这篇文章的同学应该都知道，这篇是一篇 exposition 类的文章，自然社科类的文章，对吧？它就是这种典型的实验类型的文章。OK，我们判断一下文章大体结构跟框架是什么。比如说，第一段说它的一个实验的现象，一个实验现象，对，一个现象，然后实验那个鸟类学家，对吧？或者实验者 researchers 想要去做些什么事情，改变了以前那个观点，改变了态度。OK，第二段就开始说他做的实验是如何操作的，第三段讲他实验的一个发现结果以及分析，最后一段就讲他实验的一个拓展，对吧？那我找关键点的时候，每一段就找哪些是关键点，对吧？OK，比如说第一段中心句啊，首先一个现象，然后这个 researchers 要改变观点了，他们如何改变呢？那下面第二段讲他的实验，对吧？实验是如何操作，这是关键点。OK，实验第三段结果是什么？然后对结果的一个分析是什么？OK，结果的分析，然后最后一段啊一个。Go beyond modern species，它的一个拓展。After 怎么怎么样，这个 researchers 又发现了 in Alice 怎么怎么样，这个他们又发现了一个结果。OK，这就是对实验结果一个拓展。我就需要把这些信息呢去整合起来，就是到我们的第二个步骤，对吧？第二步骤，第一段的文章论点及论点啊，文章论题及论点，用同位语的形式去表述。比如说，this conventional view，that female songbirds are incapable of seeing is changing。以前的那个观点啊，OK，就是 female 不唱歌只听，然后 male 是唱歌的，这个观点在改变了。OK，然后下边加第二段的内容，OK，第二段内容是讲证据。与实验的操作，对吧？还有第三段的原因分析，分别用我用的介词短语形式跟非现实动语从句去写。比如说，你看我们，你们看我写了啊，this conventional view 就刚刚那句话到这结束嘛，刚刚第一句来的啊，based on
and university tests on 233 European species. 这是第二段的讲那个实验的操作。第三段是讲实验结果的分析，对吧？Which could be complained and explained by researchers' neglect on female chromosomes and formation living areas. OK，那这就是对实验结果的分析。OK，下一个第三个步骤，补充第四段的内容。第四段对这个实验的拓展，对吧？OK，我用的 be 那句的形式，and。OK，前面就是刚刚写的那段，加上一个 and。There were at least two ancient bat families, not only modern species evolved seen in female first。就是第四段展开内容。OK，就一步一步来，从第一段、第二段、第三段、第四段，从前往后写就好了。最保险、最稳健的做法就是这样，你们不需要去换来换去，先说结尾，再说开头，没有必要，好吗？同学们，就按照前面的顺序来写就行了。OK，连词成句就可以这么用啊。比如说，刚刚有同学比如说会觉得老师，我也换一种方式吗？可以啊。对吧？你的 that 这边你还可以用其他的表达方式啊，可以用个破折号也可以啊。然后 based on 这边你可以用 with 呀，也行啊，对吧？Which could be explained 这边你可以用一个because 也可以啊，也可以用 because 也行啊，对吧？And 这边你可以用个分号也行啊。OK，都有其他的表示方式的啊。连词成句的话，看你们怎么去灵活的运用。反正最终，你只能写一句话，最终只能出现一个句号。OK，那这就是我们的一个做题步骤的体现啊。第三步呢，就是检查了，看看你的这个答案有没有语法问题啊，有没有词汇问题啊，是否是一句话，字数有没有问题啊，对吧？字数不用担心，那5到75个字，它会在框框里边答例框下面，它会统计给你，你记得扫一眼即可。基本上这个字数不会出现问题，你不要超75就可以了，OK，75以内就行了，好吧？好，这就是 SWT。我们今天的课也讲到这，谢谢大家。